立法會主席何一成宣布參選下屆行政長官選舉，並已經向全國人大常委會請辭人大常委的職務。今日就一起來回顧下何一成過去的從政履歷。日前立法會主席何一成正式宣布參選第五屆行政長官，為選舉拉開序幕。現年62歲的何一成曾任浙江省政協委員，1998年澳門回歸前開始擔任澳區全國人大代表，並在2001年成為全國人大常委。雖然何一成曾經表示自己在行政經驗方面較為薄弱，但他在2004年至2009年間擔任第二屆政府行政會委員，亦都累積了一定的行政經驗。至於他最為人所熟知的職務，應該就是多年的立法會生涯。何一成在2009年立法會選舉由工商業界別間選成功進入議會，並擔任副主席，2013年正式成為立法會主席。同時何一成亦都擔任多項社會職務，包括現任中華總商會副會長、澳門廠商聯合會永遠會長以及澳門基本法推廣協會名譽會長等。另外，政府曾經在2001年和2009年向他頒授工商公職勳章以及金蓮花榮譽公職勳章，表揚他多年來為澳門作出的貢獻。汪偉士綜合報導。